黎智英对记者说，警方对他提出的两项指控是组织和调集非法集会并参与其中。黎智英拒绝保释，警方随后将他释放。黎智英支持香港大规模民主占中行动，并且大胆地批评北京当局。黎智英去年十二月曾经被捕，当时他拒绝离开一处抗议地点，那场示威行动后来被称为雨伞革命。黎智英靠自己的努力成为亿万富翁，他创建了壹传媒和通俗报纸苹果日报。去年十二月，他先后辞去壹传媒集团主席和苹果日报社长的职务。上星期一，也就是1月12号，黎智英的住所和壹传媒总部遭到燃烧弹的袭击，不过没有人受伤。近年来发生了一连串针对黎智英本人和壹传媒以及旗下苹果日报的袭击事件。2013年，一伙蒙面人在分销点放火烧了数万份苹果日报的两个版面。去年壹传媒说，迫于北京的压力，香港汇丰控股和渣打集团从苹果日报撤下数百万美元的广告，两家银行称撤广告是出于商业原因。此外，黎智英的住所受到过轿车的冲撞，他的私人车道上被人留下过砍刀、斧头和恐吓信等。黎智英目前仍然是壹传媒的大股东，除了出版发行苹果日报，该传媒集团旗下的刊物还包括壹周刊。美国之音新闻报道。